怎么带上？Just stay at home. Stay put where you are.Just stay at home. Stay at home. Boleh buat apa?Thank you.
大家好，什么在想，在这个防疫的期间，我在这边想呼吁大家 stay at home， 多待在家里，少出门，避免去公共场所。出门的话，请记得戴口罩，要勤力洗手，还有保持良好的卫生习惯。然后如果你打喷嚏或者咳嗽的时候，记得盖起来，好吗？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订阅我，按赞分享，因为我会在这个防疫期间陪伴你多一点出影片。谢谢大家收看，和平出。Put your hands in the air.